这是一只出生没多久的小海豹，它今天要下水去游泳。虽然它爸妈都是游泳健将，但没经过训练的它还是个小菜豹，刚刚入水就被呛到，一脸委屈巴巴的。小海豹从小就出生在海洋馆，由饲养员照顾和传授技能，每天要对它进行游泳训练，游得差不多后就抱起来擦干，然后奖励它些小鱼干，以此循环反复。没几天，它就掌握了游泳和潜水，在水里游起来游刃有余，像一条肥鱼。可小家伙成长的速度很快，个把月便会换模样，毛发从白色变成了银灰色，样子也从小可爱变成了小胖墩，吞去了幼稚的童真，开始步入险恶社会。在经过几年的磨练，他们已经来到中年发福的阶段，每天会拍打肚皮显示身材，其啤酒肚越大，打击报复的声音就越小，也就越受异性欢迎。跟着他混，不再3餐饿9顿。不过有些海豹也喜欢摆烂，每天像条咸鱼一样躺平，一闭鼻子二闭眼，在水里直接睡过去，让胖乎乎的身体随海水四处飘动，半小时后再起来换气。